比特币直接被砸到了38000左右。那在这个暴跌的行情下呢，现在有一个板块其实是非常活跃的，似乎是一个不错的投资标的。Hey guys, I'm Crypto Giant QT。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我是一个每天沉迷于自己美貌的加密博主，主要是分享一些圈的最新项目信息。昨天晚上我们行业的大盘迎来了一次非常强的暴跌，比特币直接被砸到了38000左右。那其实关于最近的币价下跌呢，这个宏观原因以及早期的这个题型，我已经在之前我暴跌的影片中跟大家做了一次分析了。不知道大家看我的视频之后有没有做一定的减仓去规避一些风险呢？有那在这里呢，我们就不做过多的赘述了。那在这个暴跌的行情下呢，现在有一个板块其实是非常活跃的，就是 NFT 的投资板块。这个板块的热钱以及很多项目的增长速度，包括新项目的增长速度以及大佬基金的入场速度，这些数据都是在告诉我们 NFT 现在似乎是一个不错的投资标的。那这背后的原因，我之前在讲 NFT 的时候其实已经讲过。那这期的视频呢，大漂亮不讲任何项目，而是给大家带来了几个，如果你想投 NFT 必须要常用的几个小工具。有了这几个工具呢，一定可以帮助你在 NFT 投资方面省很多钱甚至赚一些钱啊。那我接下来介绍的这几个视频里面有帮你去做 NFT 项目分析的一些数据整理的平台，也有一些帮你去筛选最新项目最早的资讯一些做消息面的平台，还有一些呢帮你去整理空投，帮你去整理项目的福利的这些非常好用的领空投的平台。然后最后呢，还有比较重要的是一些提醒平台，它会给你一些日历一些小工具，提醒你什么时候该去领什么什么的空投，什么时候该去 mint 什么什么的 NFT， 它会给你一些实实在在的帮助。好的，那我们赶紧开始今天的影片。那这个网站呢，可以看作是 NFT 界的 CMC。我之前讲 CMC 的时候，大家应该是可以记得吧？它可以看项目的信息项目的市值排名等等一系列的功能，对吧？那这个 NFT-Go 呢，就像 NFT 界的 CMC 它是一个项目讯息聚集的这样一个平台。比较值得注意的是，它有一个功能非常好，就是巨鲸钱包的观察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功能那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这是巨鲸关注的项目这里有巨鲸的价值，可以把它的排名从上到下，从下往上去排一下那排名最高的呢，也是巨鲸关注度最高的那这个板块呢，就是巨鲸1个小时内的买卖情况可以选买也可以选卖。像我们现在这个市场其实做短线其实是比较稳的现在这个市场是很难去做长线的特别是 NFT 这类型的项目它很多情况下这些价值呢都是 FOMO 的价值，对吧？那 FOMO 的价值呢，你就要比别人买的早，比别人卖的早，是不是？这样才能赚的钱，对吧？所以呢，一般也是看到1小时级别，然后它后面可以选6小时、12小时、24小时。通过这个工具呢，你就可以了解巨鲸的一个资金的走向。好，那我们回来看 NFT-Go 的其他功能这里有分析功能。那分析功能有排名我们看一下排名。那现在24小时内呢，排名第1的仍然是 CryptoPunk。那剩下的排名呢，其实是跟 OpenSea 上面的也差不多。单个 NFT 的排名成交量最高的有一个排名，然后这边的 Mint 价格最高的gas 费最高的一般可以 mint 的都是一些新的项目，是不是？那在这里是比较容易发现商机的，对吧？值得一提的呢，这里是有一个 drops 的环节，这个环节呢，我希望大家注意一下这里是有很多 NFT 的早期项目，在这里肯定是能捡到很多的机会的，但是在这里风险也是有很多的，因为它 mint 的时候需要的 gas 费还是，比如说像这个就要 0.08 对吧？这个要60 matic这个要 0.088 个以太，所以呢它需要的费用呢还是有一定的，并不是说你 mint 到就是白捡的一个状态，你还是要整体评估这个项目后期有没有火的可能性但是这个工具真的很好用了，对吧？那怎么去研究呢？也是同样要利用到这个平台上的分析功能看一些市场数据看一些项目信息比如说这个项目 Hey Prime， 我们点开之后就可以看到它的整个数据分析它的价值价格、交易量、它的持仓人数 holders、sellers 等等一系列的，还有可以看到谁哪个地址买了，什么价格买的，包括项目的简介在这里都可以看到。那 NFT-Go 到这里我们就讲完了，那接下来我们再介绍一个小工具。
这个工具的名字叫 NFT Score， 什么意思呢？就是 NFT 评分啊，就是帮你做 NFT 评级评分的。好，那这个工具的首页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啊，按热度进行的一个排名啊，交易量在 OpenSea 上面进行的一个排名。这个网站其实是刚才那个 NFT Score 的简化版，但是这个网站有一个突出的功能呢，就是它可以帮助你去找到新的项目啊，它会收录一些很新的市场上都还没有出现过的项目，像这些都是超新的啊，有可能会有比较多的机会吧。比如说这个项目 Wealthy Ape Club 啊，就是无聊猿之后的各种变异吧啊，我们点开之后呢，你就可以看到它的第一板价什么时候开始这发布空投，21号也快了，对吧？可以对它进行一个投票，表示对它的支持。那这种项目呢，就是很新的项目，它在新项目收录方面呢是做的比较杰出的。接下来讲的这个小工具呢叫 Minty Score， 那这个网站呢，它其实跟前面的2个网站功能差不多了，但是呢，它在发现新项目方面更优秀更突出啊。看这里有一些 oncoming， 你看它连要发布的日期都给你写好了，你看这个只剩7个小时了，是不是？它的用户体验感呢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而且收录的项目呢也跟前面2个可能不太一样，也是有差异度的。想要追新项目的用户呢，千万不能错过。还有一点是这个网页做的真的非常用户友好型啊，在这里可以选择繁体中文，真的是非常贴心了啊。这个网站的另外一个特点呢是它可以关联到 Twitter， 那在 Twitter 上我们可以看到这些 NFT 大 V 的言论啊，以及他们对市场的影响，对吧？因为本身那 NFT 现在这个市场就是一个炒热度的市场，是吧？那 Twitter 作为一个社交平台，那自然是产生热度的地方，所以它关联到 Twitter 这个动作，就是这个产品的设计啊，是非常的合理。那接下来这个网站呢，其实也是非常有用。这个网站叫 NFT Nerds， 那它主要是用来做数据分析的。它的好处就是你看它的页面设计的非常简洁，它的数据也非常清晰，都是图表的形式，你一眼就可以看出来啊。那在这里呢，我们可以看到 NFT 的排名啊、热度的分布啊，还能看到7天呐到15天呐各个时间阶段的热度变化情况啊。我们后面是可以选时间的，在这里这大跳水的都大跳水了，疯狂拉的疯狂拉了，是不是？哎，这个非常有意思，这个数据做的真的是非常好。好，那接下来讲的这个工具呢叫 Compass， 那这个工具的用户体验感设计的也是非常好啊。我们可以看到你现在实时的交易情况，然后可以看到现在的 Mint 的情况。在这里呢，你还可以连接你的钱包呢，去检查你钱包上面各个链上面的 NFT 的拥有情况。那这里还有观察列表的添加啊，它比较人性化，你自己可以去设置，比如说你感兴趣的项目，你把它填入你的观察列表，它有什么新动作都会及时的去对你做一个通知，这样就不容易错过了。最重要的呢是它有一个日历的功能，那这个日历的功能它会给你看到清晰的一个按时间轴去排名的即将发生的事情啊。那这个功能呢对布局 NFT 的投资者可谓是非常的人性化了，非常的好用，对不对啊？你有了这个日历表呢就不太容易错过，而且它上面收录的项目嘛跟前面几个也是有差异化的啊。那在这里呢它也有一些数据的分析啊，这是 OpenSea 整个交易数据的分析。那通过它这个图表呢，我们也可以简单的去了解一下市场的热度。那最后一个小工具给大家推荐的是这个叫 Rarity 的工具，那它主要是用来干嘛的呢？主要是用来看你 mint 到的这些盲盒的排名啊，比如说这个啊，你 mint 到了一个盲盒，你开出来的这个 NFT 的排名稀有度到底是什么样呢？它会给你做一个整理啊，你在这里就很清晰很容易的看到自己的 NFT 值多少钱，是一个什么样的价位啊，就不会标错价导致卖不出去，或者是卖亏损失一大笔钱，对吧？是不是也是非常好用呢？那这里还有很贴心的搜索功能呢，你可以在这里面搜你已经关注的或者是已经参与的已经拥有的这个 NFT 的名字，就可以看到自己的 NFT 的价值了。希望大漂亮这条视频能在这个寒冷的暴跌中带给你一丝丝温暖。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不要忘记关注我的推销人，拜拜！喜欢我你就订阅我 ，QT 陪你一起打游戏哦。